在去年冬天，我的门诊来了一位老年患者，他呢有冠心病史，咳喘多年，控制不好。通过辨证论治之后呢，我给他开具了中药，是从补益心气、活血化痰入手的。结果治疗2周以后呢，这个咳喘控制了。那么为什么这个医案咳喘反而是从心入手而起到这种立竿见影的效果了呢？打个比方，肺好比是包围地球的大气层，那么心脏呢就好比那太阳，太阳辐射出的热量能够使我们这个大气层变得暖和。同样，心脏如果火力旺盛，肺中的阳气也就会充足，抵抗力就会加强。反之，心气衰微了，肺中阴寒之气就会增加，引起了这种咳喘的发作。中医治疗的奥妙所在，就表现在它这种整体观和辩证观上。从补益心气入手，不治肺而治肺；从活血化瘀入手，不治咳而止咳。关注肺部健康，我是李杰医生。